我们的这个羊蝎子火锅撒上这个蔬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煮了一个多小时的羊蝎子熟了，嗯，这可做成功了。弟弟，你和童锅，快过来，嗯，这可煮的软烂脱骨啊，嗯。哥，声音上来了，那还挺好嘛。 再浇点这个汤。好嘞，弟弟，快上桌。嗯。快开始吧，弟弟。嗯。我们的这个羊蝎子火锅撒上这个蔬菜，味道肯定没。儿了。弟弟，快自己来吧。嗯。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，那挺好嗯。 这味道真美，辣，弟弟。嗯。哥，铁骨肉就是香。 嗯，弟弟，铁骨头好吃是好吃，但是你必须把这个骨头这样吃干净啊！嗯，这样能取到漂亮媳妇。嗯，一定要刮干净。羊蝎子火锅配这个黄油饼，味道更美嗯。嗯，哥。 这味道刚,刚真的不错。我做的这个羊蝎子火锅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